先点点赞哦，我们先点点赞，把赞赞点到一万。谢谢送来灯牌，大家晚上好。都一直在等我们直播。我们今天刚到阿梅他们这个县城里面，我现在还有点坐车，有点坐累了。来了，现在在他们县城里面开了个房间，刚到。现在送来灯牌啊，大家一点点赞。王飞哥呢？我们刚开了房间，他在他房间里面。现在快九点了，我们刚到，所以王飞哥那边还没有说要不要去找阿梅那些，还没有说今天要不要去阿梅家。哎呀。曲布他也跟我们一起过来了，他也跟我们一起回来了。对，刚到，大家一起点点赞啊！大家一起点点赞。哎呦，干嘛？你干嘛？啊，开门。开门干什么？开门干什么？开门嘛，开门我进来睡哦。什么东西？不是我进来坐嘛，我进来坐会嘛。你进来坐会儿干什么？你不是给你开了房间吗？你在你自己房间里面坐呀。不是我那个房间里面，我那个房间里面我有点害怕，我那个。你有点害怕。我那个房间里面。我一个人在那里住。你赶紧回去，我在直播，你别打扰我，行不行？你开门嘛，不要直播嘛，开门。我进来坐，咱们两个聊天嘛。不聊。咱们两个聊天有开门嘛？开门干什么啊？你回你自己房间里面去坐呗。我那个房间里面我。不开门。有点害怕，而且他。有点害怕，这灯开着我都没害怕，你害怕什么？我那个房间里面，就是我一个人睡，太不好，睡不着，我一个人。你有毛病啊！你给你开了房间，你不睡，你过来干什么？我来你那边，我来你那里睡吗？不是我来你那里。还有毛病，家人们，烦死了！我们都给他开了房间的，他说什么他害怕，你们信不信？干嘛？干什么嘛？我进来坐。不坐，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阿梅他们老家的这个县城里面，还在这个县城里面，县城里面开了房间。一个人也不好玩嘛。什么一个人？我在直播。啊。你回去快点！你快点干嘛？我为什么要给你开门啊？你一个人也在家不好玩吗？我一个人。我不需要好玩。我有点害怕。你害怕你去找王飞哥吗？我不知道，我讨厌他的话，我不想跟他，我不想见到他，我不想跟他说话，我只想跟你说话。我不想跟你说话。开门，我进来坐嘛，我进来坐。我进来坐一下嘛。哎呀，你快回去！烦死了！要不是因为还有求于他。什么？我来你那里。什么来我这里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说你那边你开着门吗？不开，家人们是不是不开？
拉黑曲布，不是啊，家人们，主要是我们现在还用得到它，主要是我们现在还用得到它。如果说要去阿美老家的话，阿美老家的话还需要他去，他去跟他相亲对象那边再说一下。不开，肯定不开啊！你去，你要是害怕的话，你就去找王飞哥。我不喜欢他，我不喜欢找他。你不喜欢找他，你不是害怕吗？有什么喜欢不喜欢？你害怕的话，你就去找王飞哥呀。我就想。不开是吧？烦死了。我还都没有收拾，因为王飞哥那边他还没说，我们刚到嘛，还在收拾，还没有说我们要不要去找阿梅，害怕假的，怎么可能害怕嘛？这灯开着我都不害怕，他害怕什么？干嘛？你快点开门呐！开门干什么？好多人路过，他们都在看我。你说什么？好多人啊，咱们在路过，他们就是一直看着我，有点害羞了，快点开门。那你就不要在这儿啊，你就回你房间呗。不知道在他们在这看着你，就是说你在这一直敲一个女孩子的门，人家不给你开门，你还一直敲。他们不知道在看我干什么，你快点开门嘛。不开。我，你为什么我今天晚上我就来你那里。我说我去，什么？今天晚上来我这儿，你有病啊？你有毛病啊？你快点开门。我为什么要给你开门？啊！我为什么要给你开门？而且我们又不，我说了，你不要说什么你的女朋友，我说了这件事情还没处理好呢，你不要得寸进尺啊！你昨天都已经是我的女朋友。什么？昨天是你女朋友？我们说好了，这件事情处理好过后。昨天你就同意了的，昨天你就同意了。我同意的是把这件事情阿梅的事情处理好过后。你处理好了吗？啊！你处理好了吗？律师，一下子你，那不是手到擒来了吗？那你先把事情解决了呗。那你要不你就别在这儿住了，你喊个车上去，你先上去把事情解决了。明天咱们一起去处理，你快点，现在快点。不行，我说事情又没处理好，我还不是你女朋友啊！你不要。你啊，昨天就已经答应我，昨天那么多人都他想占便宜，知道了。你快点开门，小小。哎呀，我不开，你真的是。我路过的人太多了，我。那你就在那外面待着吧，反正我不可能给你开门的。不开门，我在哪儿？我在酒店的房间里面干嘛？你怎么？家人们，直播间正能量一直打正能量啊，我怕到时候那什么了，正能量打一下啊。家没了吗？还没有，刚到，家人们，我们还刚到，我先把我的东西收拾一下，然后我问一下王菲干嘛？我不开门，你回去。什么？昨天答应做你女朋友，我说的是这个事情处理好过后，这个事情都没处理好，什么女朋友？就算是女朋友，你也不能进我房间来啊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昨天你们有没有看直播啊，家人们？你们昨天有没有看王飞哥直播？就是说他说，就是说答应曲布做他女朋友，但是呢，等他先把阿美，如果他能把阿美的事情解决好，但是我们先骗他的。干嘛？看了吗？那你们要给我作证啊！哎呀，你不要一直敲门，人家还以为，哎呀，别推我的门，你好吓人哦！刚刚那个楼道路过好多人，他们都一直看我，快点开门。对他们就是看你大晚上的敲一个女孩子门，觉得你是坏人。那你是我的女朋友吗？什么？你的女朋友？我现在要进来，你睡。你在说什么啊？你在放什么？
关姐出门。不行，首先我还不是你女朋友，其次就算是你也不能进来睡你。太吓人了，家人们，曲布太吓人了，怎么办？曲布太吓人了，他，曲布，别敲我的门，他太吓人了，我反锁一下门吗？他弄不开，他也不敢把门弄坏，他把门弄坏了。你能不能回你的房间？又不是没有给你开房间。想想。嗯，那好烦。我给王菲哥打电话了啊！你再这样子，你再这样子，我给王菲哥打电话了。你怎么老是想着给他打电话？那你在这儿来干什么？我来陪陪你啊。那我，你要是再敲门，我就给王菲哥打电话了，我让他过来。家人们，对不对？给王菲哥打电话是不是？他再在这儿，再在那儿一直喊我，一直敲门的话，我去给王菲哥打电话，说好事儿没办成，不见你。哎呀，都说了，都说了，你要先把事情解决好。是是，那个是。我叫王菲哥了，我给王菲哥打电话了，我给王菲哥打电话了，你走不走？我给王菲哥打电话了啊！你再这样子，我们在哪儿？在阿美老家的县城里面，他们不是住在农村里面吗？我们现在在他们家那边的县城里面，保护好自己。嗯，王菲哥也在这个酒店里面，只是我怕他就是还在想事情，我怕。给他打电话的话，一会儿他俩又在那闹矛盾的话，王菲哥更烦了。家人们，你们觉得要不要给王菲哥打电话？要不要给王菲哥打电话？我就要给王菲哥打电话了，你再在那儿敲门，我就给王菲哥打电话了。你不要给他打电话，你给他给王菲打电话。你再在那敲门，我就给王菲哥打电话。啊。你再敲一次门，我就给王菲哥打电话了。我让王菲哥过来收拾你。不是你问题，为什么老是就想着给那个王菲打电话呢？那你为什么老是就不做一些正常的事情呢？我做的这些，不正常吗？不正常呀。啊？不正常呀！而且我现在还不是你女朋友，你搞清楚。我昨天不是答应了做你女朋友，我是答应你把事情办好过后做你女朋友。你自己想一下，事情办好没有嘛？那个事情的话，明天我就能把它办好了。你今天先。那你明天办好，明天才是你女朋友。我现在这个在那个楼道，现在这个。你就在那站着吧。你再这样子，我就叫王菲哥过来了。啊，你不要叫他，你叫他。不要叫他，你就不要在这敲我的门。不开。小小。不开。快点开一下门嘛。不开，家人们一起点点赞啊！直播间打正能量啊！直播间打正能量。谢谢家人们。你再这样子，我真的要给我王菲哥打电话了。叫王菲哥，哎，他好像没有敲门了，他好像没有敲门了。干什么？开门干什么？开门干什么？开门，我不开门，你不进来。你没有房间吗，大哥？我那个房间不行。什么？那我给王菲哥打电话。啊？
那我给王飞哥打电话。你不走，我就给王飞哥打电话。家人们，同意我给王飞哥打电话的扣个一。觉得我该不该给王飞哥打电话？叫他，你在按什么？叫他过来一下。我给王飞哥打电话了。你把门给人家弄坏了。我给王飞哥打电话了。我已经在打了。我已经在打了，我已经在打了。你看我，你看你打什么电话？我来，昨天就已经答应做我的，你说打什么电话？哎呀！一会儿把门给人家弄坏了，你没钱赔的啊！啊，王飞哥没接。等会儿你把门给人家弄坏了，没有人帮你赔的，你自己赔。王飞哥没接电话，他应该在洗澡或者是怎么样的。他坐车坐那么久也累了，我们坐了好几个小时。我说了不开不开，他没接电话，发信息。再打。吓人啊，家人们，他很吓人哦。小小，快点！你怎么像个小偷一样啊你？谢谢回忆送来小星星啊！开门一起睡暖和，谁说的？小一粉，你是想干什么干什么？王飞哥马上过来了。小小，喂，王飞哥。小小，曲波他一直在我的，他一直在我的房间门这里敲门，他说他要进来，什么进来睡觉什么的。你快过来，你快过来，你马上过来是不是？啊，好的好的，拜拜。王飞哥说他马上就过来了。你怎么了？你给他打什么电话吗？我已经打了，王飞哥马上就过来了。他说要把衣服穿好了就过来了。他说要过来收拾你。不是。他说他刚才还说，他说大什么大晚上的他还敲你门怎么怎么的。他说他要过来收拾你。我什么找你女朋友？我说了现在不是你女朋友。你是我女朋友。不是。是。什么事？你事情都没解决。是，你现在就已经是我。王飞哥马上就来了，你在那敲吗你？王飞哥马上就来了，你敲你的吧，家人们一起点点赞啊，一起点点赞。哎呀，你不要敲门行不行？那你开门你敲吗？王飞哥马上过来了，今晚跟王飞哥换个房间。一会儿，再给王飞哥打个电话，要不然他一直在那儿敲门。叫前台，我叫王飞哥就行了，叫王飞哥就行了。王飞哥没住在这一楼，王飞哥没住在，我再给我打个电话。哎呀，他怎么这么烦呀他？干什么？弄的吗？给王飞哥打个电话啊，家人们，再打一个，我看一下。
别敲了。喂，王飞哥。你在房间里面吗？曲布，曲布他一直在我房间这里敲门。他说什么？我是他女朋友。他说什么要来住在我房间里面？你过来一趟嘛。那我现在过来啊。嗯，好。王飞哥马上就过来，曲布。王飞哥马上就过来了，我王飞哥过来把你打得屁股尿流的。王飞哥过来的话，我们刚好可以问一下他，是不是来了？还没有。刚好可以问一下他，我们是今天去找阿梅呢，还是我们先休息一下？还没有去阿梅家吗？我们刚到，我们八点半，差不多八点半的时候才刚到。小小，干嘛？小小，干什么？快点开门！你是不是想挨王飞哥的揍了？乖，快点开门！哼，我不开我。你一会儿王飞哥来了，你跟王飞哥说吧。等会儿，等王飞哥来了过后，然后我们大家一起问一下，就是王飞哥，我们今天要不要去找阿梅那些，可以不，家人们？因为我也不知道王飞哥现在的想法是什么，可以不？你要把门弄坏了。太晚了，今天太晚了，是不是？他太吓人了，家人们，我们一起打正能量啊！主要他们在县城里面，在县城里面的酒店也不是很好啊，那个门他一推就叮啦咚的，特别吓人。他们县城里面，这儿的话是最好的了。其他的都看着都脏兮兮的。换一个。你要把门弄坏了！哎呀，王飞哥马上就过来，马上就下来了。你快点过来，快点过来，我要。你干什么？你不要把那嘴巴凑在那个门口，行不行？我今天晚上我如果一个人